还要组织一个交换市场。拿到艺术品的小伙伴们觉得整个世界都变得美好起来。哇哦，包包好酷啊！这是奇奇发明的一种新舞步啊！一天早上，琪琪在他的窗台上放上了一盏新的火箭台灯。赛弗看见后觉得这盏台灯太酷了，因为他喜欢火箭，喜欢一切太空里和人有关的东西。赛普不死心，终于买下了这盏火箭台灯。可是他自己床头上的这盏月亮形的老台灯该怎么办呢？赛普发现自己家里的东西越来越多了。对，把它们清理出来，去送给他的好朋友包包。怎么样？包包倒是很喜欢赛普送给他的这些东西。可是这些东西不能堆放在我的工作台上啊！对不起，我这儿没地儿搁。赛普觉得也许秀秀那儿有地方搁他的东西。可是秀秀自己还有很多东西，愁着没地儿搁呢。赛普又把东西搬去了咪咪那里。咪咪直接告诉他，我这儿没地方。咦，浆果这儿不是有辆垃圾车吗？拿走。这琪琪的商店应该可以吧？这下赛普是彻底失望。唉，我该怎么办呢？赛普终于想到了一个好主意。还要组织一个交换市场，大家把自己不需要的东西都给拿出来，让其他的人各取所需。这可真是个拯救旧物、解放空间的宇宙超级无敌的好主意呀！结果很不错，
每个人都有东西拿出来交给赛普，让他拿去交易市场。哈哈，宝宝，你看我还拿得了吗？宝宝想到了他的小推车。赛普，小心！赛！还好你没受伤。赛普要在交易市场开张之前，把他那些摔碎了的东西重新粘好。粘是粘好了，可是这些个东西都已经改头换面了。好像还少了点什么。一切就绪，只待交换市场挂牌营业，正式开张了。可怜的赛普不想让别人看到他修不好的东西。交换市场是法宝，你好，我好，大家好。只有坐在一旁的赛普闷闷不乐。没想到的是，赛普的这些个东西在包包的眼里简直就是艺术品啊！秀秀也很喜欢。大伙一致认定，赛普的东西反倒成了这次交易市场上最赞的艺术品。拿到艺术品的小伙伴们觉得整个世界都变得美好起来了。赛普的心情瞬间转好。赛普把他最好的艺术品留给了包包。
包包也为赛普制作了一件礼物。交易市场在小伙伴们的心满意足中胜利闭幕。包包制作的这件礼物太好看了，可是这盏火箭台灯又该怎么办呢？没关系，下一个交易市场指日可待。一天，琪琪正在整理自己商店里的衣服。突然，他的脚被重重地砸了一下。还好，看来他的脚一点没受伤。赛普带着一封特别的信来，这是一封舞蹈派对的邀请函。大家对舞蹈派对都特别的感兴趣，不过琪琪除外。他认为自己笨手笨脚，根本就不会跳舞啊。每个人都在为舞蹈派对做着各自的准备。哇，包包好酷啊！大家都特别期待晚上的舞会。可是琪琪还是没有信心。小伙伴们已经为晚上的舞蹈派对开始热身了。只有琪琪躲在一旁，他实在害怕大家会议论他跳起舞来笨手笨脚，但是他也只能硬着头皮练习了起来。秀秀来取她漂亮的舞蹈服装了。简直没有比这件舞裙更合适秀秀的。每个小伙伴都能在琪琪的商店里找到适合自己的装饰物。大家都已经想好了要跳什么舞。琪琪看到这一切，不想放弃舞会了，他又试着练习了起来。
再去看看朋友们都是怎么跳舞的，去模仿模仿，说不定自己就能学会了。呀！一次次的失败，让琪琪彻底失去了信心。奇妙小镇的舞蹈派对如约开始了。只有琪琪，他一点也不希望舞会的到来。其他的小伙伴们已经准备轮番上场了。大家都跳得那么精彩，可怜的琪琪，待会儿该怎么办？
终于该轮到琪琪上场了。走！对不起，我实在不会跳舞。哎，琪琪，没关系，有我们大家呢。江狗倒是觉得这是琪琪发明的一种新舞步啊。琪琪，我能跟你学学吗？琪琪也惊讶地发现自己跳出了独特的舞蹈——琪琪蹦。让琪琪更惊讶的是，大家竟然都爱上了琪琪蹦。琪琪蹦成了派对上最好玩、最受欢迎的舞蹈。准备邀请朋友们来一起观看他的新魔术。我的帽子呢？怎么这么会儿功夫就不见了呢？天哪，这不正是我的那顶魔法帽吗？啊！哎呦喂！哎呦，疼死我了！这个钟怎么自己走个不停呢？钟表修好了。春季温暖欢乐多，大风车里乐翻天，奇妙小镇新历险，离奇古怪很有趣，怪兽恐龙外星人，无厘考怪恶作剧，精彩故事耳朵专，爆笑场面太震撼，风车带你过春季，快快乐乐每一天。大风车春季特别奉献，少儿频道19点半，不要错过哟。